哈尔滨，江边瞬间就变得冷清了，就这个样子了。给大家瞅瞅，已经没有土豆了，滑梯也都这样了。这前后半个月变化好大呀！人山人海，接踵而至，现在瞬间一个都没有了。大滑梯已经不复存在了，那面有吊车正在拆除。现在江边冰面危险，禁止通行。上个视频这儿还在这儿喊打雪圈打雪圈，这就是东北哈尔滨融化的艺术，明年再见吧。桥上人很多呀，桥上可多人了，还是有没离开哈尔滨的小土豆。闲鱼上就那个网红白狐拍照，现在在闲鱼上卖多少多少钱，然后下边的评论都在那说，这不是卸磨杀驴吗？照相30块钱一个，然后照完了冬天了不养了，就在闲鱼上卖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冰雕滑梯什么的还是需要拆除的，这边大批的施工队。这不是等自己化了就行了，还要把那些杆儿什么的拆掉，那个木架子那些木头的收走。原来工程还没完，网红桥上还有很多人。把这些拆完了以后，这冰也就应该化了，有很多地方雪已经没了，都露出了冰面儿。雪没了露出冰，冰没了就出水了。小土豆们，我们明年再见吧。大家都在看冰灯拆除。冰楼梯已经变成了残垣断壁。对，上次我就在那儿，江上卖衣服的精品屋，还有帐篷、冰吊集，瞬间全没了。留不住啊，那个帐篷里的那个火锅咱也没看着营业啊。今年哈尔滨化的实在太早了。大家好，我到了皇后纪念塔路段，这是前几天的冰雪嘉年华，现在已经封上了，有这种警戒的小桥，半个月之前还热热闹闹全人，现在已经这样了。这边是皇后纪念塔，但是还是有小土豆留在了哈尔滨。不知道他们是因为时间档期的原因来晚了，还是来看我们哈尔滨那个室内的那个冰雪大世界。哈尔滨今年最火的冰雪大世界左右哥现在又上岗了，今年没下岗。虽然这个冰雪嘉年华已经化了，但是很多游客还是在这儿留影。
现在土豆的帽子已经消失了，随着温度的升高，它们已经不戴帽子了，但是一看还是能看出来是小土豆。冰面融化，请勿靠近。今天到这儿了，今天到风景塔这边，我去吃点好吃的，改善一下生活。此时此刻我很饿，走起。小票给你打了吗？没有啊。没有，给你打小票啊。必胜客又有活动了，大家猜一下这个套餐多少钱啊？椒盐鸡两份，榴莲披萨，然后肉多多披萨。这还一份椒盐鸡，已经迫不及待吃了。然后这个厚切薯条两份，大家猜一下。这个套餐多少钱？当，79块钱，必胜客团购怎么样？如何？合算不？合算，给我点个赞啊！我要开动了。行。您好，咱产品和服务有什么意见吗？两位？没有，那好嘞，就没预算一块，有事叫我啊，这个我帮你收一下啊。还是你说你去，这块我不知道了。香啊，照顾吃完了鼓香泡。看我们东北的这个石膏像都这么洋气，可不可爱？带大花的。Hello， 给大家瞅瞅，这是商场的一角。然后里边有破电视机、破水泥块、破轮胎。这啥电视啊？这挺珍贵啊，这比我家那个老啊。这假的吧？真的是电视吗？金星吗？好像是金星。高级。